你多久没去垦丁玩了呢？曾经超热门的垦丁旅游，今年的游客人数却创新低哦，只剩下10年前的20%。从观光胜地到众人唾弃，垦丁到底是怎么臭掉的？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垦丁旅游出了什么问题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说到垦丁，有许多人可能都曾经去旅游过，它曾经是台湾最热门的旅游地之一。巅峰时期曾经创下了1年800万旅游人次，国高中生的毕业旅行呢，也常常会去垦丁。好几代的台湾学生都在当地留下了许多珍贵的毕旅回忆。不止台湾人爱去哦，垦丁在外国人的眼里也有着不小的知名度。2014年曾经被 Agoda 列为亚洲10大新兴旅游景点，跟大阪泰国、清迈并驾齐驱。但最近几年，垦丁的人气却直转急下。今年垦丁夏天的住房率呢，创下了27年来的新低，全年的旅游人次也是历年最低，只剩下10年前的20%，甚至还不如疫情的时候。面对垦丁的衰落，网络上面替他惋惜的人不多，还有大批的网友说他活该咎由自取，甚至出现了大量嘲笑垦丁的迷因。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垦丁旅游曾经有多么热门？为什么最近辉煌不再，没有人要去垦丁了？垦丁旅游还有救吗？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是不是想为社会尽一份心力，但不确定要怎么样投入行动呢？现在友达永续基金会的圆梦基金就是你参与的好机会哦。友达永续基金会长期致力于关怀社会哦，在2015年发起圆梦基金活动，已经跟超过30家的社福机构还有公益组织合作，协助他们获得更多的募款跟曝光。2024年，圆梦基金响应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携手12间的非营利组织，横跨动物保育偏乡教育、弱势扶助、国际救援等等多元议题，共同的注入资源与支持。现在友达圆梦基金募资倒数计时，邀请你一起参加活动，让社会多一份温暖哦。马上点击资讯的连结到友达圆梦基金的嘖页面，了解更多的相关资讯吧。垦丁在1982年成为了台湾的第一个国家公园之后，就凭借着清澈的海岸线、广阔的珊瑚礁地形、舒适的阳光与海风，吸引到了一些游客前往观光。1986年时呢，垦丁又因为一个机缘巧合而意外的爆红。当时时隔75年才能够观测到的哈雷彗星接近地球，媒体纷纷报道，垦丁大街呢是最能够清楚的看见这个哈雷彗星的地方，让垦丁瞬间声名大噪，不少人涌入，只为了一睹彗星身影。而商人们呢，也借此嗅到了商机，各类的民宿饭店等旅游的产业纷纷进驻，垦丁观光产业也变得越来越有规模。另外呢，随着垦丁走红许多的活动如春吶、垦丁风铃季、半岛艺术季呢，也纷纷在这边举办，这也让垦丁的人气更加的旺盛。而到了2008年呢，魏德胜的电影《海角七号》在海内外人气爆棚，电影取景地垦丁的人气也跟着一起达到了顶峰。不止台湾人爱去许多来自于中国日本、韩国、东南亚等地的游客来台湾，也都要去垦丁享受阳光海滩，还有打卡电影场景。那个时候的垦丁是许多家庭出门、年轻人毕业旅行的首选，甚至可以说是全台湾最热门的旅游胜地。许多带小孩的家庭呢，夏天会全家到垦丁度假玩水上活动。台湾国高中生的毕业旅行也常常选择垦丁。垦丁可以说是2个世代共同的青春回忆。那除了台湾人许多日韩东南亚的游客也会将垦丁列入台湾的必去行程。还有不少来自于中国的游客团呢，一车又一车的不间断的发往垦丁。根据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的统计2008到2015年期间，垦丁每年的游客人次都稳定在800万的高水准。那个时候的垦丁常常人满为患，不到1公里长的垦丁大街常常因为人潮塞得水泄不通，而热门时段呢，开车通过要1个小时以上。垦丁的民宿也是一房难求，甚至一度呢要提前几个月才能够订到。当地热门的餐厅也时常客满，外面排满了排队等候的游客。不过这样子热门的场景最近却很难看到了，垦丁的旅游人气突然在最近几年急转直下。2016年以后，垦丁的旅游人数逐渐的下跌，甚至到今年垦丁的旅游人次只剩不到200万，比10年前少了70%的人数，甚至比疫情时期还要惨，创下了垦丁旅游人数的新低。而且除了整体的旅游人数，今年垦丁暑假的住房率也是过去27年来的最低，只有巅峰时期的一半。垦丁的人气不在当地的旅游业也渐渐的萧条。近年来呢，垦丁有多家的知名老店都陆续的关店，像是曾经垦丁大街上面知名的这个音乐餐厅南卡威呢，因为人气不在，只能够宣布暂停营业。
而除了当地的老店，其他知名的连锁餐饮品牌呢，像曾经被视为是垦丁大街地标的麦当劳，在垦丁开了21年的美式餐厅冒烟的桥，最近2年呢，也都陆续的退出当地市场，这也让垦丁的观光雪上加霜。短短几年，垦丁的旅游盛景不再，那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让大家都不再去垦丁玩了呢？垦丁的旅游人气不再，可能是受到了多个因素的共同影响。首先呢，在过去中国游客曾经占到垦丁观光人数当中的40%，但随着2019年中国政府颁布赴台旅游的限制跟禁令之后，这部分游客大幅的下降，直接冲击了垦丁的旅游人次。不只是中国的游客不来台湾人也渐渐的不那么的青睐国旅。随着廉价航空的发展，越来越多的台湾民众选择直接出国前往日本、韩国、东南亚等地旅游。在疫情之前呢，国内民众前往国外旅游的人次逐年升高，相对的，民众选择国旅的人次却逐年的降低。垦丁呢，也随着国旅大环境的不景气而受到不少的影响。许多网友也说，相比于这垦丁，他们更愿意加点预算，直接出国，选择冲绳或是其他的东南亚国家的海滩度假地，感受异国文化。那除了中国游客不来国旅整体环境不佳的两面夹击，还有许多网友说，垦丁的衰败更多是因为它本身的旅游品质出了问题。自从垦丁爆红之后呢，垦丁一直时不时的传出负面争议与旅游乱象，例如不少游客抱怨垦丁当地的物价太高，像是2017年时呢，有网友在社群上面发文说，他和友人呢在垦丁大街的某家店点了2盘卤味，要价高达1845元，而且这2盘天价卤味的口感跟新鲜度也让他们感到失望。这个发文呢，迅速引起了社群的热议，许多人也纷纷出来说，觉得垦丁的物价确实过高，还有人说自己也被坑杀过。之后，网红如哥在垦丁大街实测，发现呢有店家小小6片的烤节瓜就要卖100元，而原食材呢，整个节瓜市价大概只要几十块，天价的卤味呢，再加上天价的节瓜事件，进一步的加强了大家对于垦丁高物价容易被当盘子的印象。那除了物价争议垦丁当地的业者也被爆出了其他的经营乱象，像是这个垦丁沙滩上面租阳伞躺椅的这个业者，为了竞争过其他的同业，抢占空间，常常先行呢将还没有租出去的空阳伞还有躺椅呢放置在沙滩上面，占用了大量的公共空间。此外呢，有些经营者甚至会强迫游客付费使用设施，这进一步的引发了大家对于垦丁业者的不满。甚至有人直接说，这阳伞之乱呢实在太煞风景更加不想要去垦丁玩了。不过，对于这些垦丁的乱象业者却回应说，事情并不完全呢是媒体报道、社群贴文讲的那样。许多业者出来回应说，垦丁的物价确实偏高，但这是因为垦丁的交通不便，食材运输过来的成本偏高，这也让他们本来的经营成本就相对较高，只能够相应的提高售价，并不是故意的要坑游客。另外呢，业者还说，垦丁当地的饭店民宿的这个价格偏高，也是受到国家公园政策的影响。国家公园附近的建筑呢，都有着严格的法规限制，建案本身的造价就相对的偏高，业者承租的租金成本也就比较高，这就很难降低面向游客的住宿价格。那除了经营成本本来就不低业者也说最近的生意越来越难做。他们认为呢，随着两岸政策转变之后，中国的游客骤减，政府呢却缺乏有效的政策补救，这让垦丁的旅游业受到了沉重的打击，本地的业者也因此陷入了严重的危机。很多业者认为在这样子的困境之下呢，媒体一些对于垦丁乱象的报道，又让垦丁更加被污名化。不少业者强调，其实像坑杀游客这些都只是个别的现象，但媒体的报道呢，常常以偏概全，抓着个别案例不放，破坏了大家对于垦丁的整体观感，进一步影响到了其他业者的经营。那民众对于垦丁的观感不佳，而业者的经营呢，也因此受到冲击。那垦丁的未来还有救吗？怎么样做才可以改善这些状况呢？有些专家说，其实垦丁的实际状况未必像这个账面统计上面显示的那么糟糕。现在垦丁旅游人次少了80%可能是统计方式的问题。垦丁国家公园官方呢，在统计人次时是游客每到过一个景点就计算一次。假如呢一人跑过垦丁的3个景点，那就会计算成3个人次。那10年前人次巅峰时期是中国游客占多数，这些中国游客团呢一天就会跑遍垦丁的多个景点，人次的数据也会不断的叠高。但现在呢，垦丁的游客组成有了很大的变化。其中里面呢有许多长期度假型游客，他们可能更喜欢悠闲的行程，甚至也不太跑景点，相对应的人次统计也就没有那么漂亮。专家还说，其实从实际当地的饭店营收来看呢，今年大部分的饭店营收仍有所增长，因此垦丁的旅游业衰退可能并没有那么的严重。不过许多专家也说，正是因为现在游客类型跟以前不同，垦丁的旅游业呢也更需要相应的做些改变转型，并试着朝向品质旅游的方向发展。
比如为了改善当地的高物价问题，垦丁当地的交通运输配套设施呢可以相应改善升级，从而减少食材的运输成本。另外，政府也可以加强对于坑杀游客的惩处力道，开展对于业者的培训，从而提升业者的素质，减少无良上架的数量。除此之外呢，垦丁旅游的品质要提升，对应的管理也需要更具规模化。像是阳伞之乱之后，当地的管理处呢将旅游的区域划分为不同的经营区域。专家建议可以比照类似的管理模式，统一登记管理垦丁的业者，明确的划分业者的经营范围，从而减少业者间的恶性竞争还有冲突。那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的感谢这一期的所有会员因为有了大家的支持跟赞助，我们才能够持续运作这个频道。制作了像是台湾国旅台湾是这个行人地狱吗等等的相关影片，真的是非常的谢谢大家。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得更远，欢迎点击频道主页的加入按钮成为我们的会员，或者也可以用超级感谢小额支持我们。好的，那话说回来在这里研究垦丁旅游时呢，我们内部一些企划也分享了他们自己实际去垦丁旅游的感觉。总体来说呢，大家大致觉得垦丁确实有非常多的问题。好的方面是风景确实很好，而且现在垦丁人潮少了，体验也更加的悠闲跟亲近。但另外一方面呢，大家也觉得垦丁旅游仍有许多待改善的地方，像是物价确实普遍偏高，同样价格的民宿服务品质参差不齐等等。那我们觉得这可能跟当地管理处跟业者的经营思路有关。以前垦丁人潮爆满时呢，旅游业者为了尽可能的多接待游客，经营思路上面呢也会更讲究效率，追求快与量。那这也可能因为这个样子延伸出了不少的旅游乱象。但现在因为中国游客不来，台湾的旅游偏好转变等等的结构性因素，人潮其实已经很难再回到10几年前的巅峰期了。不过也因为这个样子呢，多了更多的回头客、长期度假的游客，这些游客会更在意旅游时的服务品质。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或许大家也可以相对的转变思路，将提供的服务做得更加精细，提升游客的实际体验。而垦丁当地的管理处呢，也可以试着调整成更具规模化的管理方式，让垦丁逐渐向品质旅游或者是长期度假胜地的方向转变。毕竟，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最大的问题或许也不是物价贵，而是都花了这么多的钱了，还是没有能够得到相应的旅游体验。那如果相应的服务品质能够提升上来我们相信垦丁也还是有希望复兴，重新吸引大家去玩的。好的，那最后也想来问大家，哪些问题改善了，你会愿意再去玩呢？其实现在就蛮常去的，如果旅游服务品质能够进一步的提升，当然会更好。比等垦丁的物价、民宿价格下来才会考虑再去，自己怎么样都不会去宁愿加点钱出国玩。替其他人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垦丁旅游出了什么样的问题。此外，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台湾人为什么不爱国旅，以及台湾夜市要没落了吗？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